黄金缕，宋·司马友。妾本钱塘江上住，花落花开不管流年度。燕子衔江春色去，纱窗几阵黄梅雨。斜插稀疏云半土，弹板轻敲唱彻黄金缕。望断行云无觅处，梦回明月声南浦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我的家就在繁华的钱塘江畔，花开花落任凭岁月流逝，而今燕子又要把美好的春光带走了。在这黄昏时节，纱窗外下起了一阵潇潇细雨。我把稀疏斜插在头上，让头发半垂鬓边，敲响弹板唱清丽的歌曲。抬眼望高空白云，不知它漂泊何处。梦醒后，只见皎洁的明月从春江江畔冉冉升起。